朋友们，大家好。本期节目开始的时候，我想感谢一些网友对我的指正以及批评。就是我昨天的节目当中提到英国骚乱的原因，有的网友提出来，这名凶手不是穆斯林，也不是难民。所以呢，在这里呢，我想特别的说明啊，我不是要散布假消息，我更不是要抹黑咱们穆斯林兄弟姐妹们啊，这点毋庸置疑，也不是要抹黑在英国的难民或者是移民，因为我本身在德国也是移民，所以呢，我根本没有权利啊，也没有任何道理去抹黑任何其他国家的移民，对不对？确实啊，我去看了一下，这名17岁的少年是一位在英国出生的、土生土长的在英国的，可以说是英国人。虽然他的父母呢是非洲卢旺达的人，也就是说他是移民第2代。他的宗教听说呢应该是基督教，而不是穆斯林。在这里呢，我想说明一下，就是说我提到英国骚乱，并不是说要抹黑英国的穆斯林兄弟姐妹啊，这点请大家一定不要误解我。其实啊，英国骚乱的原因就是呢，过去这些年英国国家治理的失败，对吧？经济一塌糊涂，很多人失业，所以导致了你看英国本土人他们非常的不满，对现实不满，对吧？工作没了，失业了，然后呢，在英国越来越多的那个移民的问题，移民自己也不满，还有各种各样宗教冲突，导致呢，在英国，比如说穆斯林啊，还有其他宗教信仰的人也对英国不满，所以你看，就因为有人杀死了3个英国小女孩，这个导火索就导致了英国这个骚乱的爆发，导致了全部英国把它燃烧起来了。我提到英国骚乱的原因，就是想说啊，其实当时10天前我做那期节目的时候就说了啊，在法国、在德国，还有什么荷兰、瑞典等等，绝对也会发生同样的事情。我就想说明这一点，而恰恰只是10天左右的时间，在德国就发生了这样的事情。唯一不同的是，德国这个凶手是个成年人，而且呢，他是个难民，又是一位叙利亚来的穆斯林兄弟。发生这样的惨案，我分析了原因，也可能是比如说那位凶手他可能对德国的现实不满，比如说他在叙利亚的时候，可能对德国这种印象啊，或者是他的那个期望值太高了，印象太完美了。但是到达这里之后，可能他对眼前看到的特别的失望，然后呢，在社会当中可能又没有地位，经济方面可能也不太好，导致了他可能对德国有很深的怨气，有可能啊，所以呢，才发生了这样他迟到，然后到那个庆祝活动那个现场去无差别的去杀人，这一点当然我们要谴责，但是任何事情的发生可能有它深层的原因，不是我们表面认为啊，他是什么伊斯兰国的成员，受了伊斯兰国教义的什么蛊惑等等等等。但是无论如何，任何人你扼杀无辜是绝对不可接受的。另外第2点，我想说明一下，昨天有位网友打赏我了，他留言说想与我取得联系，可是他在那个留言当中没有说明他是谁，也没有留下他的微信号，也没有任何联系方式。朋友们，如果你们想参与我的节目，我特别的欢迎。但是我想说明一下，如果你们光是打赏，不留下任何你们个人信息，不留下你们的那个微信号，我是绝对无法与你们联系的啊！而且大家注意到没有，咱们任何一期节目文字版里都有微信号，都有电子邮箱。如果你们真的想与我取得联系，如果你们真的想参与节目，最好的形式是你们先给我写个电子邮件，这样你看我想回复就非常容易了，对不对？然后就可以建立联系了。如果你什么都不说，我真的无法跟你联系，然后呢就产生了误解啊，认为啊我都打赏你了，你竟然那么清高，不跟我联系，对吧？我真的特别担心有这样的误解。朋友们，如果你们想与我取得联系，真的请你们在留言的时候留下你们的微信号，或者你们的 WhatsApp， 你们的电话号码，或者其他的电子邮箱都可以，或者呢直接给我发电子邮件，这样是最好的，我认为。朋友们，本期节目我想说说，我从德国西部的城市科隆来到了德国南部的城市叫斯图加特，在这里呢我待几天。今天给大家看看德国南部的城市斯图加特。斯图加特呢是
奔驰还有那个保时捷的总部的所在地。这是一个普通的居民区吧，没有商店，只有居住的地方。如果在中国，肯定有小卖部啊什么的。斯图加特是德国一个可以说比较重要的工业中心。给大家看看德国这种大城市，斯图加特属于大城市啊，因为有60万人口，好像德国上了50万人口的城市就屈指可数。有轨电车，对，过去都不知道斯图加特现在有轨电车价格怎么样了？要3欧元吗？还是不止？差不多2.8。2.8，它是因为斯图加特区比科隆小是吧？科隆区大，3块5。又有另外一条线路了 ，U9 9号线。还有啊，说到在德国土耳其人多，我觉得有些人犯了一个思考的错误啊。我们不能埋怨太多土耳其人了，因为法律允许他们在这边啊。当时你德国需要发展的时候需要他们，然后现在德国经济不好了，你又想赶人家走，那我觉得不行。既然法律允许人家在这里，那我觉得就没什么可说的。相对来说啊，就是虽然土耳其人也是穆斯林啊，但是他们的素质啊，还有教育水平，我觉得要比其他的那些中东国家的阿拉伯人啊什么要高，比阿富汗人要高。在德国的穆斯林的族群，土耳其人还有伊朗人，他们的素质都还不错的。伊拉克有部分也不错，他们受的教育比较高。现在德国的汽油1升是1.7欧元，比原来那个价格降低了。听说是近1-2年来是最低价格的时候。看来能源危机有点缓解了啊。好，你看前面就是很高了那山，我们要上去。左转。左转。左转也是上山呢。全是山城。是啊，是个山城，有点像重庆，其实这里真的。大家有没有发现，就是德国的，不管是城市、乡村啊，大部分房子都是尖顶的。平顶的钢筋混凝土那种很少，不过这种房子也是钢筋的啊，别看啊。你看这导航都不大搞得清楚了，对，太弯了，对，不知怎么。不上山下山，直走左转右转，哎呀，弯道。这种地势就是冬天下雪的时候有点危险，我觉得。这冬天开车有点难。下冻雨。下雪都有点危险。好，这路边停满了车，因为很多的家庭他没有自己的那个车库，所以可以停在路边。这种应该是不用交费的吧？不用。有居民那种证明。这个地方不用交钱。不用钱。有的稍微城区一点，它有那种当地的你的户口所在地那个证明。那如果有车位。有车位什么空着，你就可以停，不用另外交费。一个这种居民证好像一年按1年收费的，对吧？对，按年。像你们那个区1年要多少钱？几十欧元。31欧元，可能在全德国差不多的。在科隆听说也是31欧元。这是个山城啊，你看。还是挺漂亮的，其实。这个别墅还不错啊，挺漂亮。现在应该不是一家人的，一般这种房子的都会，即使是一个业主，他也会租出去一些。今天我去参观了我的母校，是德国斯图加特的一所大学。
这条路非常小，林荫小道。不过对于我们的车来说不小。啊，这林荫小道不错，前面就是大学的教学楼。我们继续往前开，开到头为止。现在是假期，所以整个校园人不是特别多，然后我就觉得有点冷清。另外呢，这个学校的人当然是今非昔比了啊！原来的人，原来的那些大学教授啊，还有其他老师啊、工作人员，几乎都不在了，应该都不在。我也没有去找，去找人家也不认识我了，对吧？因为当时我的大学教授有的可能60岁左右，你看我毕业20多年了，那正常的寿命他已经80多了，我估计有的已经不在人世了，很多都退休了，所以我到那个地方其实就像一个路人甲，感到非常的陌生。但即使这样呢，我还是去品尝了一次大学那个食堂。好，我们现在去大学的食堂去看看，这个就是大学食堂啊。现在是差不多12点了，因为现在是暑假，所以人比较少。这食堂是11点到下午2点开，现在已经在吃饭了。一般都喜欢在外面吃，因为现在不是特别热。人非常少，东亚的非常少。正门进去吧。左边的是教学楼，这边是上大课的食堂和咖啡的意思。进来看看，看看有没有什么变化。这里有各种各样的找住房的，还有瓶子回收。不工作，现在多少钱一瓶了？看看，1块8，可乐1块8。有各种各样的找房子的、找工作的，可能都有吧。看看今天有什么东西可以吃。哦，今天有这个中国的蔬菜，还有这个叫什么饺子 （dumplings）， 小饺子，3块4毛5，然后7块1，可能是我们外面的人来吃的，人非常少。现在进去了吗？可能不给拍啊。可能不能拍吧。这是我们的大学餐，我们看看啊，这里是鸡肉在里面，相当于鸡排啊，对吧？这是土豆泥的做出来的，然后这是这种白的，这种什么菜，那个是什么？玉米的什么饼？第一食堂。炒面还是炒粉？好，微辣中了。椒花鱼1个，来拿号。椒花鱼。17号，1次外面。椒花鱼10号，10号椒花鱼。Very interesting. 那么多选择啊！你们吃一顿饭大概多少钱？啊，几块钱？14块啊。Sehr viel Auswahl. Sehr, sehr viel Auswahl. Ja.
这是学校的6个食堂里面的一个。啊，6个食堂中的一个。5个食堂中的一个。5个食堂中的一个。还是6个食堂，就有一个清真食堂。清真食堂不算在1、2、3、4、5。对面那个是第2食堂。我简单问一下，他们吃一顿饭多少钱？你这样不要太高调的采访，因为原则上你今天做的这个视频，我要拿个宣传部。学校现在吧，对于这个媒体、自媒体、意识形态这块儿，特别谨慎哈，比较敏感的，比较谨慎。你帮我随便拿什么东西就可以了，我无所谓，我就想拍拍。这是职工餐厅。然后还有轻食菜，你看主食就有很多种啊。他们说食堂其实不是说这边的种类更好更多，而是因为老师下课的时候，有的时候因为全是抢饭抢不过的。哦，这里的价格和学生食堂一样吗？差不多。德国的大学学生食堂啊，与中国不一样，它没有早餐的。晚餐很多大学食堂可能也没有，在寒暑假期间，它的大学食堂只是中午的时候开，晚上是不开的，就是说晚上是不提供食物。所以在德国啊，你作为大学生，你不能指望大学食堂啊，你要自己开火，也就是说你要自己呢到超市去买东西，然后自己呢在你的学生宿舍啊，或者是你在你自己租的房子里面自己做饭。另外，今天我想又去看看我原来住过的学生宿舍，从外表看也没有很大的变化，或者说几乎没有变化。唯一有变化，原来免费的停车位现在都变成了收费停车位了。除此之外，我觉得20多年那学生宿舍从外表也没有什么变化，这点在中国也是不可想象的，对吧？在中国20、30年的变化可以说是天翻地覆，对吧？而在德国几乎没有变化。这里写上是学生宿舍楼，以前我就在这里住过这栋楼，但是现在因为假期没什么人，所以我想进去，现在关着门进不去，等一下看看吧。想再看看原来我住的学生宿舍的房间是怎么样的，现在过了20多年。这是我们原来宿舍楼的进来这个小厅这里啊，这有个暖气片，然后这里可以贴一些什么信息。这里是防火的，然后呢有一些邮箱。我刚才看了啊，这里一个中国人的名字都没有。这是那个名单，这是信箱的啊，就所有在这宿舍楼住的学生名单，一个中国学生现在都没有。原来有好几个我在这里留学的时候，现在都没有了。有点出乎我的意料，我原来以为有不少中国学生呢，哪知道一个都没有了。啊，这里你看，大学生抽烟的人也不少啊，乱丢这个电池的，想不到大学生也干这种事啊！你看这里有多少这个烟头啊？这是在大学的学生宿舍楼前面呢，都这样子，有点出乎我的意料，真的。刚刚吃了中午饭出来走一走，这是个主要的教学楼，这个草地真好。如果是学期的时候啊，很多人吃了中午饭，在草地上躺着午休，因为这草地太好了。这个所谓的宫殿，它其实规模很大的啊。又走了几步来到这里，差不多到正门了。学校的校长在里面的啊，大学的校长，要进去吗？进去看看。我们进入到里面来了，大家看看，是不是有点宫廷的风格？大学的学生那种大学的介绍手册，估计。后面的也还是教学楼，它是连成一体的，而且这里好像没有什么摄像头，
水晶灯，你看，有个大的水晶灯。这里拍婚纱照不错。哦，还有厕所，等一下进厕所去看看。这是男厕所。看看大学的公共厕所。这个当大学校长当了4年，你看还有中文的这，因为当年这个校长啊，跟中国农业大学的关系很不错。这个校长，中国农业大学的毕业生可能知道啊，如果与德国有关的话。像有的只当了2年，这个只当了2年，1958到1960年校长。走吧，下去吧。好，我们下去了，只有2层楼啊，很高，空高可能有5、6米，空高非常高，里面非常凉快。我们出来了。啊，这里有个大学校长的停车位，对，专门给大学校长的，有特权啊，看来啊，因为他就在上面办公。这是大学校长的车位，你看 ，Elector。好，我们一直往前，到这里我就想起了以前看见的，在什么法国的凡尔赛宫，他们的那种宫廷式的公园都差不多是这样。看看这样的大学环境怎么样？非常安静，环境优雅。说来说去又说到那个气候变化。以前30年前来这里念大学啊，当时冬天的时候经常下大雪，非常非常的厚。大雪纷飞的时候特别好看，现在很少下大雪了，有的话也存不了多久，然后就化了。反正这是我今天去我的母校看到的情况啊。但是有一个细微的变化，我想跟大家说说，也请大家帮我解惑啊。就是我进入了我原来住过的那栋学生宿舍楼，里面肯定有德国人，也有很多的外国学生，对吧？然后我看了一下那名单上面，没有任何一位中国人，没有任何华人的名字，可能连台湾人、香港人的名字都没有。好像有一个看名字有点像越南人，另一个名字看去有点像南朝鲜人，北朝鲜应该没有。然后呢，就没有其他亚洲人的名字了，我就感到特别奇怪，因为我当时在这所大学留学的时候，非常多中国学生的。特别多农业方面的学生，因为当年这所大学和中国农业大学，他们相当于姐妹大学的关系，真的非常的好。因为呢，这所大学它是以农业非常非常的出名，听说是德国农业大学的 No.1， 就相当于中国农业大学在中国是第1名一样。而现在我走在整个校园，没有见到一个中国人的面孔。然后呢，在学生食堂，我去观察一下。看上去有像外国人的，大部分呢是黑人，我估计呢是非洲人。然后呢，有个别的看长相有点像亚洲人，但不确定他们是不是中国人，也许有，但是呢极少极少。这是与30年前我刚进入这所大学的时候很不同的地方。所以我真的不知道是什么原因，是不是中国农业大学还有中国其他农业大学在各个方面已经超过了这个德国霍恩海姆大学了呢？是不是中国那边农业专业的大学生已经不值得来德国这所农业方面的第1名的大学来留学了呢？所以请知道真相的朋友们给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现在在这所大学几乎没有中国留学生了。这个大学学生大概是8000多人，然后呢国际学生1300多人，这个国际学生不算多。这是国立大学，德国大部分大学啊都是国立的，也叫公立的啊，极少是私人的。在德国可能会这样的，那就是呢，公立大学
可能要比私立大学更好，因为它的师资更好，然后它的生源可能也更好。比如说，在德国比较有名的是慕尼黑工大，对吧？还有亚琛工大，卡尔斯鲁尔也不错，斯图加特这个大学也不错。另外，柏林洪堡也不错，然后呢，海德堡那个医学方面也不错。那么说来说去呢，又说到留学的问题，有的小伙伴可能会问：现在还值得来德国留学吗？我觉得哈，德国也有它值得我们学习的地方。如果是你出于开眼界的那个目的来德国，我觉得是可以的。但是如果想来德国学到什么高精尖的东西，我认为呢，可能德国不太合适。另外呢，德国它不收学费，所以相对来说可能要比去美国啊、英国这些盎撒国家稍微呢性价比高一些。但是如果你去美国，可能你能接触到一些比较前沿的东西，比如说现在的人工智能的研究啊，或者是 IT 方面的东西啊等等，可能来德国学不到那么多的东西。德国目前来看，如果你来学工程啊，或者是机械制造方面，可能还有一些优势。其他方面我真的不知道，因为我已经离开德国大学已经太久了，所以我不想给大家错误的信息啊。但是如果是要接触非常前沿的东西，我认为还是要去美国更好一些。但是啊，说来说去，不管是美国也好，还是欧洲也好，这个前景、发展前途，我认为呢不是特别的好。我认为特别像德国这样的国家、英国、法国这样的国家，以及美国一样，发生骚乱的这种几率还是挺高的。这个社会治安会越来越差，然后呢，可能整个国家的发展前途也不是那么的光明。所以呢，如果你真的想来留学、开眼界，我认为可以。但是要在这里啊，以后有什么很大的发展，我认为除非你特别的拔尖，如果你想在这里事业有成，我认为是比较困难的。另外呢，我觉得这概率呢，要比可能在中国要更小一些，因为呢，德国人口就那么多，对吧？市场越来越小，它的产业外移越来越多，光从这几个方面，可能就导致了一个是你以后那个就业这个面越来越窄，这个市场那么小，你怎么去开展你的业务呢？今后，相反，在中国以及东南亚，它的发展潜力比德国是不是多了？如果那个地方稳定的话，我相信啊，你的机会绝对比德国多得多。虽然过去已经是过去式了，但是呢，从过去我们也可以得到一些启发。比如说过去30年，任何在中国居住的人，你们自己看，你的收入增加了多少，然后你的财富增加了多少。而同样，我在德国30年，可能我的财富与德国人的收入一样，可能只增加了1倍。假如我当年啊留在中国，也许我的财富增加了20倍、30倍都不止呢。从过去再看未来，你就知道了到底你在德国这个潜力还有多少。至少我认为，如果你不是一个特别过人的人，可能还不如比如说在东南亚、在中国，你的发展潜力大。当然，任何人也不知道未来到底怎么样，所以只能说让我们拭目以待。好，朋友们，今天咱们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我们下期见。